最近有一些企业啊，就跟这个天一样，天天下雨。315晚会了解一下啊，看315晚会，品一个蟑螂人生。开宝马逛真爱网，吃淀粉肠，梅菜扣肉，喝一个听花酒，同城金龙贷4万得2万，笑死了。但是怎么说呢？爆雷的基本上是一些食品行业，可能国家对这个比较重视吧。大品牌的话，只有一些车企 BBA 上榜，比如说奔驰屏幕不灵，还有一个奥迪 A6吧，主要是55车型的48伏轻混。最重中之重的是什么？宝马530的投诉，传动轴异响。然后宝马公司现在出了一个方案，2000块钱代金券，还有一根全新的传动轴送给你。但是很多车主不买账。其实潜台词是什么？就我给你换个新的传动轴，你2000块钱你去那里面，说句不好听，6缸机啊，你就是够做一次保养的钱，还有那么一点剩，而且是基础保养啊，因为宝马的原厂东西会比较贵，一个空气滤芯在里面换可能都要1200。然后我们主要来说传动轴这一部分，宝马传动轴它的异响能不能解决？异响来自哪里？我们来看个扩谱图啊，这是一辆18年的 X5， 左侧是传动轴，这个是去分动箱的。然后右侧的话是去变速箱端，它的连接采用的跟普通的连接是不一样啊，不是螺丝插螺丝的，而是一个错开叉脚位。然后中间的话是有一些橡胶，橡胶具有一个指正滤震的功能，就是缓冲的作用。其实这个传动轴的话还是金属的，但是现在网传的是什么？宝马的传动轴是复合材料。什么是复合材料呢？就是工程塑料，俗称 ABS， 然后再加一些尼龙或者什么玩意儿。复合嘛，那肯定是2种以上的材料，就跟这个888的水泵一样。反正不懂，你们只要这样理解啊，复合材料的东西肯定没有金属的耐用，虽然说它散热性没有那么好。然后宝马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？就是说530啊，还是什么什么也好啊，3系啊，这个异响基本上是解决不了。首先我们要了解它的声音从哪里出来的。宝马这个传动轴的异响，据一个投诉，它的声音是什么样的呢？金属的摩擦声音，难道是传动轴跟隔热瓦膜？那肯定是不现实的。在我的认知里面，我感觉这个异响是解决不了的，因为它是整个系统性的，就是要跟后桥还有一个变速箱配合的一个间隙。它这个异响是一个周期系统化的，那怎么解决呢？你只能换平台，一般的车企平台是10年一换。如果你说要宝马解决这个异响，就换一个平台，那你可以宣布宝马原地破产了。17年就有这种异响了，但是后面可能是批次越来越大吧，还是说他们就是说改进，现在改的越来越响了，所有车系都响。我不知道最新款的5系会不会响，我感觉还是会的，因为平台没有换，所以这个问题解决不了。你们觉得现在宝马的销量会不会受一些影响？我个人猜测啊，肯定会有影响。想了解更多车型排行榜信息，我们可以打开懂车帝 APP， 找到排行榜轿车，然后燃油车。我们来看一下2月份宝马的一个排行，27位，卖了4019辆啊。当然这是2月份的数据，4月份会不会打骨折呢？